于2013年 Tesla CEO Elon Musk 曾经讲过，我认为我们在三至四年内可以做出一款让更多人买得起而又有长续航力的电动车。今天我们终于实现了最后一步，做出了一款面向大众市场更经济的车型 Model 3。从空中观察 Tesla 上海超级工厂犹如一艘航空母舰在贸易区行驶，这座全球领先的新能源车厂有什么与众不同的地方？上海超级工厂独一无二的成本控制， Tesla 在成本控制上有著独有的定律，这个定律是从第一性原理出发的生产底层逻辑，从每一个环节的源头通过创新提高效率，松而实现更佳的成本控制。 Elon Musk 说，对于任何新兴技术产品来说，想要达到优秀且性价比高，都需要经过无数的优化，达到一定的规模效应才能实现。时光回到2018年，出于对高效率的追求，更快决策，更快行动， Tesla 选择在上海兴建厂车厂。当你走进占地86万平方米的厂房，在众多细节上显现出 Tesla 的与众不同，极致精益与高效。首先摒弃了工厂外观繁复的设计，冲、焊、涂、总四大制车工艺，采用大联合厂房的形式，极大限度缩减了各个工序之间的物流路径，提高了运行效率。其次是充分利用了纵向空间的厂房结构，全面推进多层厂房设计，土地的高效利用率达到业界领先水平。在焊接、涂装、总装、电池、电机等车间全部采用双层或多层形式，提升最大的空间利用率。通过升降机及机运链进行空中输送的自动化物流措施，减少人工的垂直搬运，节约了输送路径。可以说工厂本身的创新为生产制造的创新提供了可执行性的土壤。 Tesla 上海研发创新中心是 Tesla 首个设立在海外以制车开发为基础的研发中心，实现研发、制造、物流一体化高集成，确保产品开发的快速衔接，以第一性原理为起点进行原创设计开发，全方位测试和生产质量控制，形成完整的产品研发流程。研发创新为 Tesla 上海超级工厂的不断进化提供原动力，让成本控制有着明确清的方案蓝图，创造更低的成本方案，提升 Tesla 产品的可负担性。首先是零件上的创新，提高零件自主开发能力，为成本控制打开更多想象空间。比如目前 Model Y 一体压铸而成的后底盘，这个零件背后的创新魅力，对比 Model 3来讲，我们大概是要70多个充焊零件。我们一般的制车厂都是去外判的，我们自己还要建一条焊装线，实际上整个周期是很长的。我们做一体式压铸之后，我们就只需要一家供应商就给我们供应到旅定，通过我们自己的制造，有熔炼、有压铸、有机加工，在非常短的时间内就由这个原材料把产品成型出来。在 Tesla 所做的一体式压铸 One Piece Casting， 我们真的在推动着行业的发展，各同事在公司工作也觉得特别有成就感，特别能够实现一个工程师的梦想。物流创新也是生产创新的重大亮点。上海超级工厂的物流规划理念坚持以环保式的布局，实现线道口直接卸货的方式，这是我们的物流道口，可以看到在我们一期总装车间。
目前有97个渡口，需要完成每天近2000个闸装箱的转换。这个场景就类似于餐厅的翻台率一样，每一两客户下的订单会涉及零件的排序。现在车间在输送带上是红黑红，物流会根据它的制造序列去向所有的排序供应商做播报，所以它供的零部件也是红色、黑色、红色、黑色排列好的，所以它是从供应商直接到线边的最短路线。我们甚至不会在仓库去存任何的库存，所以我们是追求零库存的极致，而利用电动车构造的优势进行多元件集成化生产，是通过生产创新实现成本控制的又一表现。在2019年刚好是 Tesla 上海工厂开始生产 Model 3， 那个时候大部分零件还是靠进口，当时首要任务是要把这些进口零件尽快国产化，来支持提高产量的准备。而表板总成件将以往不同工序中上8个零件进行一体化装配，总成件直接到生产线上进行组装。国产化不单只为降低成本，因为在国产化的过程中，我们会提更高更多的要求给供应商。以前可能有一些进提一个 OK 了 Tesla 成本划的极佳定律，本质上也是第一性原理出发的加减法，减去不要的成本，让成本都用在提高效率和制车质量等最本质的地方上。通过创新降本增效，就是 Tesla 成本控制的极佳定律。在这个定律的驱使下， Tesla 不抱守一个最佳答案，而是一直走在靠近极佳的路上。影片即将结束，大家记住 CLS LCCFTV 将会带来更多 Tesla 最新资讯。最近圣诞 Tesla 推出更新程式，犹如圣诞礼物一样，新增 Light Show 功能，现在带大家观看片尾彩蛋最新 Light Show 表演。拜拜啦。今次节目结束啦，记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下次见，拜拜。